欢迎回到华尔街周报节目现场。本周美股震荡收高，投资人持续在消化银行股的消息，还有美联储接下来的货币政策走势啊。市场的气氛趋于谨慎，但是较为乐观。而现阶段投资人该如何解读盘势，有什么操作上的建议呢？今天节目很高兴邀请到天骄基金管理公司总裁郭亚夫，请他来为我们分析最新的美股走势。而以下是稍早我们所做的专访内容。今天节目当中很高兴再度邀请到的是天骄基金管理公司总裁郭亚夫先生，请他来分析点评美股市场的最新发展。郭先生你好。郭先生，本周美股市场呢是狭幅震荡，这个市场似乎是压注在银行业的危机已经缓解了，您如何分析解读本周美股市场的表现？本周对银行系统的担忧减弱，投资人风险偏好改善，标普500和纳指都创了一个多月的高位，恐慌指数连续下滑跌至20以下，国债等安全资产走低，利率回升，原油价格继续反弹，能源板块表现最强，价值股跑赢成长股。是的，银行业近期呢可以说是为美股带来了不小的压力，这会不会改变美联储接下来的货币政策？此外，银行股现在是可以留意，投资人可以这个投资吗？近期银行系统风险增大，使得美联储的任务除了应对通胀和争取经济软着陆之外，又多了一项艰巨的工作，即维护金融系统的稳定。从美联储的点阵图的变化来看，联储的货币政策的确在银行业动荡之后出现了一些变化，也不像以前那么激进。那银行股现在该不该买呢？从估值和风险两个角度我们来做一下分析。银行业有其特殊性，所以它的估值更常用的指标是市净率，也就是市值与净资产的比率。通常大型银行的市净率卖在2到3倍，而区域性银行略低一些。现在富国、摩根大通、美林美银等大型银行的市净率在1到1.5之间，而区域性银行呢，以标普500区域性银行交易基金 KRE 为例，该基金包括了145家区域性银行，其平均市净率为 1.3。 从历史的估值角度来看，无论是大型银行还是区域性银行，估值都远低于历史水平，的确是挺便宜的。但问题是，在未来一段时间内会不会更便宜呢？还存在哪些不确定性？以往美国银行的危机通常都是贷款人的贷款出了问题，这次银行的问题主要是因为利率涨得太快太猛，而那些风险管理做得不够好的银行手中持有大量的长期债券出现了大幅浮亏，而且其中很大部分都是高质量的美国政府长期公债，如果多给一点时间，这些债券的浮亏都会连本带利的回来了，但却因为营运和管理的失误不得不亏损斩仓。而美国银行系统整体的贷款人的资本缓冲比都比过去强了很多。这次危机还有一个原因，就是高科技的助力。再看老电影中，银行遭受挤兑，就是大批人群挤到银行提现。现在网上银行、数字银行极为普遍，大家只要小手一点，就可以在很短的时间内从银行大量提款，形成看不见的挤兑潮，给银行的流动性带来压力，以致倒闭。所以这件事件过后，至少会在如下几方面影响银行的未来盈利，进而给估值带来压力。比如对中小型区域性银行来说，储户会考虑到安全性，把资金放到大银行，因而造成中小银行大量的存款外流，可能会增加未来的融资成本。此外，大家都知道
这次为了救银行， FDIC 已经损失了230多亿美元。监管部门势必会加强对银行的监管，特别是为了避免以后出现因持有过多偿债导致短期流动性出现危机，会要求银行更多的持有短期国债，从而降低银行的收益。拜登总统也呼吁监管机构恢复银行监管，并制定额外的法规。这一切的一切都说明监管部门和银行本身都还未找到未来如何应对此类事件的方案，所以这些不确定性仍然存在的情况下，投资人可以密切关注银行股，但不宜大举建仓，还应以观望为主。是的，在银行股备受压力之际呢，科技股的表现就是相对的比较强劲了。那您如何看科技股接下来的发展与表现？科技股今年的表现优于大盘，主要是因为宏观环境的改变。众所周知，去年科技股备受打压的主因是美联储开足马力大幅快速加息，而科技公司看成长看未来产生现金的能力，利率大幅攀升使其未来的现金折现到现在就缩水了，股价自然要受打压。今年以来，由于宏观和微观面的问题，继续加息的预期下降，可能降息的预期增加，缓解了科技股的压力。但我们也注意到，科技股的强劲不是满园春色，纳指100近期一直在50天平均线之上，表现相当不错，而其成分股仅有约30%左右的股票在50天平均线之上，说明是少数大型科技股带领的上涨。此外，这波科技股的反弹也并非完全由基本面的推动，目前预计2023年科技类股盈利将下降 7.7%， 因此纳指从低点拉升后目前的估值也不低，所以投资人在投资科技股时也应有所选择。好的，最后还是要请教您有关于接下来的观盘重点啊。投资人现在仍然是要以防御保守型的投资策略为主吗？标普500和纳指的走势有所改善，纳指100更是进入书本定义的牛市，投资人可以增加多头敞口，但市场仍存在很多不确定性，所以应采取逐步建仓的策略，并要严格风控。此外，除了继续关注银行事态的发展、经济和美联储货币政策前景外，即将开始的第一季度财报将是市场关注的另一大焦点，它将左右市场的方向。普遍预计标普500成分股第一季度营收增长 1.7%， 但高通胀和劳动力紧缺将侵蚀利润，盈利将下降 4.6%。郭先生表示，本周由于市场对银行系统的担忧减弱，标普500指数还有纳指呢都创下了一个多月以来的高位。而美联储在银行业动荡之后呢，也的确不像前一段时间那么的激进。目前银行业的估值是相对较为便宜的，但是呢，由于不确定性因素仍然很多，因此郭先生也不建议投资人啊现在大举建仓银行股。而至于科技股方面呢，虽然因为加息预期下滑，使得今年科技股的表现优于大盘，但是郭先生也提醒大家，科技股今年的强劲走势啊，是少数大科技巨头所带领啊。那在目前估值并不算低的情况之下，他建议大家还是要慎选个股。好的，以上就是本周华尔街周报的节目内容，提供大家做个投资上的建议与参考。祝大家周末愉快，我们下个星期同一时间再会。